在高雄表演来替全国地花展盛大开场，加上现场阁邀请到真侪书法家来到现场写春联、送春联，因此是吸引了真侪民众拢前来参加。好，礼拜八号伫下头清水岩洗手举办，一年一次的全国地花展的现场是真条满满，斗水滚滚。自从1999年10月修复以后啊，现在我们清水岩寺又成为我们中部最重要的观光圣地之一啊。那每一年我们文化局都在这里举行这个全国名花这个茶花名品展，大家可以看到现在呈现在我们这个清水岩寺前程的很多的这个茶花目前已经绽放了，有非常非常多难得一见的茶花都在这里。位于彰化县社头乡上著名的古迹寺庙清水岩寺，伫八号礼拜早起举办了全国茶花展的开幕典礼，在场展出了将近有100盆各式品种的美丽茶花，搭配着古迹清水岩寺上古别景致，感觉是非常不同。对此，彰化县政府以及主办单位也是真邀请中台湾的乡亲，会当趁着春节假期来到社头的清水岩寺赏花行村。新春这段期间呢，我们的乡亲有机会带着小朋友一方面来爬山踏青，一方面来欣赏美丽的茶花，然后来看我们的古迹，顺便来烧香拜拜祈福。还再有这个咱的大陆过来的这个一挂古物吼，那有缘大家会使咧过个行行看看咧，咱只愿是拢爽随时真欢迎。讲咱这乡客在座各位贵宾，若是有时间，会当讲尽量来这里，就是泡茶，来这会当骑靠门车，真济步道拢总会当运动安尼吼。社头清水岩寺原本就以风光秀丽来出名，加上这一年一次难得的美丽茶花展，搁展出了国际上相当珍贵的茶花品种，相当看头。中台湾乡亲不妨选一个假日，带着全家大小做伙来到清水岩寺赏花看风景。记者金凤山采访报道。